叔叔阿姨就是我，4年级的一个小朋友。这是我的保镖，也是我的专职司机，更是我的。哎，爸爸，今天我们要去哪儿？现在我们要去前边表演交鞭。好，那我们出发吧。说好啊。告诉你们一个小秘密，我代言的产品就是我妈妈的食品加工厂做的，我也很喜欢吃。这是我弟弟，他叫艾克三江，在上幼儿园大班，总是跟我说他的梦想就是当一名警察。我的梦想是成为一个明星，妈妈说明星都有多才多艺，我也在努力。这就是我家，可可爱爱的一家。